13名，他打了2饼的，一姐打了2饼的。他真的不是3名。对，我1饼都是冲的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有人说湖南女人的日常就是上午打仔，下午打麻将，晚上打老公。我可能是个假的湖南人啊，因为3个里面我1个都打不赢了。特别是这个麻将，打了这么多年了，根本就打不赢。幸亏这个打麻将只能够作为兴趣爱好，不能够当饭吃。要是靠打麻将为生，我早就饿死了，根本活不到现在。场均招一个640，让我自己都对这个麻将产生了怀疑。我这么多年的麻将到底是怎么打的？人才，他们天天说我只会做小壁胡，那也要有一点大胡的影子，我才能够做大做强啊。像这种牌起手9个条子，我不可能去做小壁胡吧。所以从第一个6条我就开始整了。别跟我说起手3对条子，怎么不去做轻碰啊？上手做的李二狗，我想搞清一色都不一定搞得成，还搞轻碰啊？平时做他下手，全球人都懒得搞，今天怕是发给他癫，居然连着为了3开。脑子都有病。老公好，我赢了嘞！我也好嘞，兄弟。好了，既然你们这样说的话，我就稍微卡一手。知道，退我要的。我有铃铛怎么办嘛？对啊，哪个天才发明的这个？没发。这把牌我要发财了，你们看桌子上面了，李二狗家里有铃铛，他只能够做大做强，所以他先跑条子。妞妞在搞万一色啊，抓到了条子做死的跑。对面那人不晓得在搞什么，反正条子也不要，就我一个人要条子，他们根本留都留不住。你们看李二狗打个什么了？跟他打了这么久的麻将，从来没对下手这么好过。真的吗？啊！What are you doing? What are you doing now? 没这么巧吧，一姐？你说哪个不对？一把牌不会死。啊，你没铃铛你就对。老子又不是我送的。是妹妹有点逼数吗你？你别搞了，你日你把都搞大，你怎么坐到这里来哟？你说的啊？你唧唧歪歪的，我再说我对。关我什么事啊？等一下，思考一下。我怎么知道你自摸？你放了个狗屁！这个你自摸，好了，这个你怎么自摸啊？ 1饼。这你能自摸啊？你在扯淡吧你？我撤退了，老子感觉一个手都抛，我你看看你的。 1饼也不是，绝3名，真的是3饼，他打了2饼的，一姐打了2饼的。他真的不是3名。对，我1饼都是冲的。打我没打偏。打他个骗人，我活吧活。那有没有跟我有铃铛嘞，我活不了嘞，该姐，你莫搞。你在想什么啊？不3名嘞。画纸条？你们看我们这一桌子人才了，2个人打万一色。你们以为李二狗这么送，是不是觉得他的牌很大 ？No No No， 他就是一个小壁胡，他在坐等3饼开杠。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双手合十，念念有词，求好运天天。